天的故事呢，我们接着来看。昨天我们讲到，凭着自己的话痨式的演出闯出一片天地的张卫健，算是彻底在香港走红了。但也就在此时呢，一盆冷水从头到底朝他泼了下来。为了给自己证明，张卫健做出了一个惊人的举动。你不要以为你演完孙悟空之后在香港很红，你在中国内地的知名度是零。送你一句话吧，记住，你的脸上没毛呢，你是不值钱的。这句话好像一把刀直接插入了张卫健的心脏。就是这个时候，深感屈辱的他突然剃光了头发，从此再没留长过。剃光头不为别的，就为争口气，证明自己。我就证明给全世界的人看，一个男人头顶一根毛都没有都可以很有魅力的。这时张卫健想要求更好的待遇，却被香港无线电视台拒绝，于是双方不再续约。尽管如此，他对曾经的老东家还是充满感激之情。什么叫编剧，什么叫镜头、灯光、美术、摄影、导演。小马小二郎，放石油！哼，放石油，你终于来了。不好意思，这几天忙着做劳作。离开 TVB 后，张卫健接拍了《少年英雄方世玉》，读书郎这首儿歌也成了方世玉的经典台词。熟悉张卫健作品的观众应该都知道，他演绎的人物总会有句角色专属的经典台词。风有心秋，月无边亏我思究，的情绪好比度日如年。虽然我不是玉，树林风秀洒脱唐，但我有广阔的胸襟加强健的臂弯。神神气气，神神气气，不懂老师辩驳最流利。加入经典台词大概率是有他自己的设计在里面。演喜剧的时候我常常都会有这个顾虑，就是说如果这场戏不好笑怎么办，或者这一句对白不好笑怎么办，或者是我在创作的时候自己觉得在家里在办公室写剧本的时候自己觉得很好笑。好，老孙由今日开始就叫做齐天大圣。正是因为这些像顺口溜一样的台词，才让他每一个代表角色被观众认可和熟知。还有人会说张卫健这些角色同质化严重，演出来感觉都差不多，但对张卫健来说，每一个角色他都倾注了自己100%的努力。那首实在是时间赶，然后没时间看剧本，没时间睡觉，一天喝咖啡那么大一壶，大概喝3壶吧。有些时候那个我觉得那个心脏跳得很厉害，喝到想真的想吐啊。所以曾经的张卫健之所以能留下那么多经典角色，靠的绝不仅仅是好运，还有他对表演的执着。后来他自己可能也发现，张卫健标志性的表演方式已经满足不了大家更丰富的需求了，所以如今56岁的他又用新的身份重回大众视野。岁月似乎对他很友好，逝去的只有时间，那颗赤诚之心一直未变，他依旧是我们记忆里那个活泼搞笑可爱的张卫健。只要有一天还有人愿意看我演戏听我唱歌，我还是愿意唱愿意演。为什么愿意呢？因为我喜欢，因为我爱呀。